好，来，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到第二段哈。第二段你说 There are many advantages from fortune telling。你会不会觉得这样子从第一段跳到第二段有点太突兀啦？好 ，OK， 好，所以呢，这个就是我有时候常要强调，就是说呢，其实在前后段你还是要有个承接啊，哈 ，OK， 不能够真的呢按照他给你的那个提示啊，哈，就是呢这个这个一个萝卜一个坑啊，哈，因为这样子的话，有时候文章起来念起来会觉得不太连贯，哈 ，OK， 好，比如说你可以加一句啊，哈，你说呢这个，比如说。你说算命是这么的受欢迎的话，当然是因为呢，当然是有理由的啊，哈 ，OK， 好，那呢，当然就是说，有很多的好处啊，哈，或者是有很多的优点这样子 ，OK， 这样子的话就可以接到前面的哈，否则的话，忽然你这边冒出来说 there are many advantages， 然后说怪怪的哈 ，OK， 好，那这边的话 many advantages of， 这边的话我们会用 of 啊，哈 ，of。Fortune telling. For one thing, people who encountered, okay, 我们直接用动词，然后 who encounter, okay, who encounter tough predicament. 这边的话哈，其实你如果你要用 tough 的话，就不要在 predicaments 哈，你可以说 tough situations, okay, 好啊，或者是呢 tough problems.之类的哈，或者是 problems， OK， we'll go to the temple s， 最好加 s 哈，因为要不然的话你说 the temple 指的是哪一所啊哈，比如说你说像台北这么多，那每个人有喜欢自己喜欢去，有的人喜欢去行天宫，有的人喜欢去龙山寺啊哈，没有一定哈，那你讲 the temple 这样子会让人家不知道说你要指什么哈， OK， 好，这个 then可以，第一个拼错啦哈，应该是 T H E M 嘛哈。再来的话就是呢，其实可以不要，你可以说 We'll go to the temples looking for psychics with a view to OK， 这样就可以啊哈。OK， 好，再来的话就是这个 wondering 的问题，为什么是 with a view to wondering 呢？为了要很好奇，这个有点怪怪的哈。我知道说 wonder 的话，可能有人会说是想知道，但是其实这个 wonder 其实有很重要的一部分的意思，是因为你觉得很特别、很好奇，觉得很有趣啊哈，而想要知道。好 ，OK， 好，但是呢，你在这边的应该是说他们为了要知道，好，所以你就 with a view to knowing。就可以了哈，或者是 foreseeing， OK， 预先看到哈， OK， 好， what will occur， 这边的话老师还是建议你用 happen 呢哈，因为 occur 跟 happen 的差别的话，在于 occur 的话有时候是指一种比较突然发生的事情， OK， 好，用来讲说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的话，这个字比较不是那么合适哈， OK， 好， what will happen after what，这边的话我们不能用 after， 好，这边的话你要说 afterwards 或者是 later， OK， 都可以啊哈， afterwards or later， OK， and how to deal with the terrible thing， 这边的话什么叫做 the terrible thing， 然后可能要讲再明确一点，比如说 the problem， the terrible situation， OK， 好，都可以啊哈，但是呢 the terrible thing，这边听起来会让我觉得好像这个异形出现哈。OK， effectively for another people who are helpless in their life， OK， in search of the map preventing them from diverting， 这边有点太复杂了哈。OK， 其实你可以说 for another people who are helpless in their life in search， OK， 或者是 people who或是 the helpless people， 这样是比较好一点哈。The helpless people who are in search of the map， 这边的话其实我觉得我会建议你用 guidance 那个字就可以了哈。OK， 好，你可以说 those helpless people who are in search of guidance and help， 或者是 guidance， OK， and advice 就可以了哈。Will consult， OK。因为这个 the map preventing them from diverting to 或者是onto the wrong path 好像有点多余啊哈，不可以
并不是很需要这样写哈，所以我再讲一次，你可以讲说 For another, those helpless people who are in search of guidance and advice will consult the fortune teller in order to OK, 好，这样子，好，这样可以了解吗？哈，我想我就不特别写下来哈，但是呢，就是这边啊，哈，这边的话呢，可以改一下，不要每次都用这个，而且呢，其实说起来怪怪的哈。OK, 好 ，in order to OK, go on the correct direction, 或者是 in order to know their direction, OK, 好，会比较好一点，或者是 in order to know what to do next.OK, 好 yet, I don't go to fortune teller to,、I don't go to a, 或者是 any fortune teller to make pre,、这边我觉得你应该是用错了吧哈 ,OK, 你应该是要讲 predictions 吗还是什么之类的哈 ,OK, 好但是这边的话即使你说 make predictions 的话还是会有问题为什么哈因为这边的话到底是 I make predictions, or the fortune teller?Make predictions, 诶，有问题啊，哈，感觉上应该是要 follow 你的动词啊，诶，主词嘛，对不对？好，但是事实上，make predictions 的话应该是 fortune teller 才对啊，哈。OK, 好，事实上你这边你这个其实可以完全不用讲，你可以直接说 I don't go to any fortune teller since there are also far more disadvantages. OK, 好，这边当然 OK 啊，哈。不过我想这边你最好加一个说 since there are, in my opinion, far more disadvantages. OK, 因为这边的话我们刚才在审题的地方我们讲到说呢这个是你的想法、哦、所以你大可以加一个 in my opinion.、哦、OK, 其实这样也比较客观一点、啊、也就是说呢你讲的只是你自己的、哦。OK, 因为当你没有这样讲的时候呢听起来好像就是说你是在一个很怎么讲、啊、很武断的、啊、就说呢一定是有 more disadvantages 可是有人不这么认为、啊、所以你这边可以加一个说 there are in my opinion also far more disadvantages 对不对、啊、OK if we can foretell the outcome we will limit ourselves to the result OK 好然后呢 make a halt这边的话是指什么意思啊？什么叫做 make a halt OK 好你说 limit ours 其实你可以直接跳到底下的 OK 好你说 limit ourselves to the result make a halt 也许你这边的话你可以讲说 feel、或者是你可以讲说 feel satisfied with ourselves and stop pursuing our dreams OK 好这样子的话呢就会比较顺一点哈，要不然感觉这个 make a halt 有点怪怪的哈。OK， 好，那个 ending up， 我会建议说你不要在这个，因为这边的话，其实你可以另外开一个句子哈，因为前面是 limit ourselves， OK， 那好比说呢，这个feel satisfied and stop pursuing 哈。OK， 那这个 end up 的话是你到最后的结果。你如果在这边用 ing 用分词的话呢，反而会有一种错误的印象呢，让人家觉得说呢，这个 end up 是跟前面的事情同时发生的哈。但是应该不是吧哈，应该是先有这些事情，然后到最后才会 end up， 对不对 ？Losing our precious passion。好，所以这边的话你可以。比如说你可以用句点然后你说 We will end up 或者是呢你用逗点也可以然后你说 And we will end up losing our precious passion 好这样子的话比较合逻辑啊哈因为呢通常来讲我们分词的话是指一个背景动作或者是两件事情呢同时或几乎同时啊哈这样来用会比较好一点 OK 好接下来往下看 More seriouslyIt can give people false hope, thus making them complacent or lazy. All in all, I value the process of my life rather than the results. 既然你前面讲的 the process, 那后面就请你讲 the results. I will make efforts to make my life better. OK, 这个 better and better 你好像用了很多次啊哈，改一下。就说 my life 就说
to make my life better 就可以了哈。Okay, and I believe that God helps those who help themselves. 诶，这句话我喜欢啊，哈。Okay, 诶，因为其实这个本来是一个很普通的谚语，哈。但是呢，放在这个算命的这个情境之下的话，就相当的合适，哈。所以呢，你呢，可以找到一个很合适的一个格言，哈。非常的契合这个情境的格言来做个结论，我觉得是非常棒的，哈。Okay, 好，所以呢，大概这个就是第二段，然后有一些小小的问题啊，哈。 OK, 好，那当然呢，我还是要特别强调一下，就是说呢，因为第二段是要你讨论你自己的意见，哈。 OK, 好，所以呢，你可以在一开头就告诉人家说你认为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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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 OK, 好，比如说你说你看算命是这么的受欢迎，一定是有原因的嘛，对不对？所以算命才这么受欢迎，显然的呢，OK, 我们知道它有很多的好处，但是呢，你个人认为呢，其实呢，坏处多于好处，然后你再来叙述啊，哈，这样子的话呢，第二段本身的结构会比较清楚，哈。 OK, 就不会让人家觉得呢，好像有点，好像有点在应付那个题目的提示，然后呢，急急忙忙的要把它讲的东西都写到，然后就变成有点跳过来跳过去，哈。 OK, 好，哦，所以是不是可以在第二段开头的地方呢，为了承接，所以说呢，你看有这么多算命的方式，可想而知啊，哈，人们喜欢算命的话呢是很正常的，而且呢是有些理由的啊，哈。 OK, 那也就是我们常常讲的说呢，其实呢它可以帮助我们解除一些焦虑啦，哈，或者说它有一些优点，但是你个人认为缺点多于优点，然后你就开始讲这样子。 OK, 好，这样我觉得会比较好一点啊。不过呢，我还是觉得你蛮厉害的，就是呢你可以呢这个背了蛮多的字的啊，哈，而且呢这个使用上来讲好像也越来越得心应手了啊，哈。 OK, 这点呢我倒觉得挺棒的啊。那可惜就快要指考了啊，不知道指考完以后是不是还有机会练习英文写作。 Oh well, maybe you are fed up with it. OK, 但是我是觉得其实你进步的还蛮多的啊，以后有机会的话呢，其实可以再多多练习啊，即使是大一英文的时候的英文的报告哈，你呢也可以说，哎，我来操刀，我来做这个文字的部分哈。OK, 其实也是蛮好的练习呢，对不对哈。 OK, 好，不要放弃任何呢写作英文的机会哈，因为那个是可以让你自己看到呢你的这个逻辑呀，哈，还有呢遣词用字啊，精准度在哪里啊，哈，是不是能够适切把自己呢中文的想法然后呢转换成英文表达出来，其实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哈。那老师觉得其实你这大半年其实进步蛮多的呢哈。好，那继续加油，那也祝你大考顺利咯，只考顺利，加油哈。 好，拜拜。